它都有。看这么多小草莓，太多了，又甜，比奶油草莓还要甜，自然成熟的就不一样。我大姑说没有打药，都是羊粪、牛粪、自然粪，自然肥料。这是一会儿会儿的收获，这小樱桃。咦，有大姑，好玩不？是。你们我都不想回去了，真的。这三盒是我大姑给我准备的，回去送朋友。拉条子菜也炒好了，这样的田园生活你们觉得还行吗？反正在家我感觉夏天啊比出去玩都要好多了，因为自己家都有这么多的美景美食，出去才叫可惜呢，浪费。太甜了，比奶油草莓还甜。这里面还有薄荷，等一会儿再弄点那个蜂蜜，来点薄荷茶。小樱桃